90后宝妈一个人带龙凤配，一等一下天3最顶的天都啊，对。好吃吗？出去出去。我要给你做面包。你干嘛呀，老二？爸爸，你在哪里呀？出来！有瓶装的，然后也有袋装的。现在买瓶装送袋装。啊。你不要吃吗？爸爸，不给我吃这个，我要去洗手。先不要吃，等妈妈等下起沙拉酱，自己吃了就没有。来，烫，慢一点喝。再把这个鸡蛋。嗯，你眼睛又怎么了？啊？哦，这是蓝莓酱，吓死我了。嗯，家里奶粉没有了，要不然就喝奶粉了。开始吃。好不好吃啊，妹妹？我可以在床上玩吗？不可以。坐着坐着坐着，哎，小心别摔了啊！真牛牛哈！你们都在床上干啥嘞啊？不要打我！这个喷一下。看得到衣服脏。那你要去拉吧。好了好了好了。我怎么去惨了？啊，自己去擦吧。好了，真好看。再用个素颜霜，反正这个很水润哦，用了过后不搓泥。我吃的这个是跟妈妈吃的。我想洗，好好看。妈妈，就把香香放进了。拿下来了！好了，走了走了。
4点还冷啊！你叫起来干嘛嘞？你就坐在这里。你要对着鼻子对，这样子知道吧？我开了啊。有破三了，破相了，你破相了。那个气是盐气。坐上去。哎呦，我真的是气死了！进去快点，快！好了，来了，快点！再倒。小心烫啊！是不是啊，弟弟？弟弟，你过来，是不是？快点！过来吃饭。哎，吃大白饭。看你的车没了。我谁是吧？啊，你们是大妈吗？是大妈。吃完了，我吃完了啊。我要糖。啊！哇，真棒！一口把它喝掉。妈妈，我不喝药。你不能喝药。那这个里面还冷啊！难道这个裤子呢？用来了咋的？他是啥款？都走了，你帮人家拖地了都。来走。我就叫你开嘴吧。那个帮我装起来。快呀，站一起啊，妹妹站一起，对，可以。再挂个机。对呀，很少出来耶。哎，来提着吧。这样啊，走。叫什么呀，妹妹？哎呦，起来，打扰空喽。哇，超级鲜，好喝。啊？豆芽、乌鸡汤、凉拌鸡胸肉。这肉好吃吗？鸡腿。我有肉。妈妈，我有肉。这多少？干嘛？我要干嘛？谁要？来，快点，最后一个，吃掉。